不是你有病吧？才分手三个月不到，你就在情人节前又找了一个，你渣不渣呀？不是我找谁和你有关系吗？不是，我说妹妹，她嘴里味道那么大，你闻不到吗？姐姐，你小点声吧，你嘴里也有味，你闻不到吗？不是你还有完没完？抓着别人短处不放，你很有优越感是吗？你别跟我扯别的，当初答应送我的情人节礼物，今天该兑现了吧？你没病吧？咱俩已经分手了，我凭什么送你啊？几位先冷静一下，有什么问题还是好好聊聊吧。能说说具体情况吗？他刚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对我占有欲特别强，后来就像变了一个人，什么都不管了，没过多久跟我提了分手。男生你为什么这样？我之前管过他，但是他一点改变都没有，我还不如不管呢。那你天天玩手游，我管你也没有用啊，整天味道那么大，我也没说过你吧。我希望你不要穿衣太暴露，你说我管得宽是直男，我不希望你去夜店，你说我凭什么限制你追逐自由。我希望你别去很久没联系的同学聚会，肯定别有目的，你说就一个同学聚会有什么可奇怪的，你说你都这样了我还管你干什么？我觉得挺正常的呀，我就出去玩一玩，你有什么不乐意的呀？我不希望我女朋友成天被人看来看去的。那我让你跟我一起去玩，你不也没去吗？说到你还是不够爱我，你要是爱我的话，总会抽出时间来陪我吧。对，我不够爱你，我给你花3万块买个包，你过生日我去夜店开个卡座，花8000块，我犹豫过吗？计较过吗？你可倒好，每次给你刷完卡，你都跟外面人调侃我嘴里有味儿这件事儿，你把我当人了吗？平时爱吃螺蛳粉火锅，嘴里有味道自己闻不着，我照顾你面子，我有说出来过吗？我呢就是跟你开个玩笑，总计较这些干什么呀？人总是要面子，你不能总让他下不来台吧。至于你呢，平时吃喝应酬难免嘴巴里会有味道，可以试试这个左点口腔香雾，它采用的是微孔高频的顶部喷口，雾感充盈顺滑，顺态充满口腔，喉间口齿清爽，让你保持清新。夏日薄荷、绿豆冰沙、白茶乌龙三种口味精华随你喜好，换个蛋一支可以两个人用的，平时带一个在身上挺不错的。谢谢你，我一会儿看一看。我承认之前是我不对，但是你答应我的情人节礼物总应该兑现吧。赶紧去买喷雾吧，我的他送了。你怎么说话的？行了，就这样吧，以后别来找我了。请允许我用哭泣为故事收场作序，你又何苦用无声来暗示分离。